好，我们上次有讲到一题，非常简单的一题，我们一个圆球，这圆球分成两半，一半加电压加到 V， 一半加电压呢加到负 V。 我们现在将圆球啊转90度角，这样子放，我们左边呢加到负 V， 右边呢加到正 V， 当中有一条很细的线把它结缘起来，请你求里面跟外面的电位分布。我们上次怎么做？我们上次就很简单嘛，我将 Z 轴怎么样这样子摆，这样子摆的话呢，以圆球坐标 Φ 轴来看的话， Φ 轴整个都是对称的，我不管，比如说在这边我不管转到哪边都是 V 啊，都是负 V， 对不对？非常对称。假设在下面我不管怎么转，转到哪边都是正 V 啊。今天呢我们要稍稍微啊把它变更一下，这个画的不好，我们要把 Z 轴放在这边， Z 轴一放在那边的时候，我们就知道 Φ 角是在哪边，是在 XY 平面上面旋转，这下麻烦了，我从 X 轴开始转呢，它是负 V， 一直转就转转转转到负 X 还是负 V 哦，因为这右边这块是负 V， 一跨过 X 轴立刻就变正 V， 然后一直转转到这边还是正 V， 不一样了，对不对？唯一一样的一件事情就是我们这边一再的讲了这个条件， Φ 角转360度，我本来在这个地方我转了360度、又回到原点，当然要跟原来的一样，只有这个限制而已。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没有办法将 Φ 的影响去除掉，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说OK， 因为上面没有自由电荷，所以没有任何我们要讨论的空间，没有电荷，那么我们可以用 Laplace 来描述它。 Laplace 在球坐标的展开来呢，直接呢就可以写成我们就会是这样，记住哦，这个地方是 r 平方 sin theta， 这个是 r 平方 sin 平方 theta， 嘛 sin 的 theta 平方 ，OK。好，那这样一来呢，我们就知道了。看到这个式子呢，我们就开始运用我们的什么呀？变数分离。我还需要画一次地图吗？还是不用了？应该不用了哈、哦，大家走那么多次都走同样的方式，那这样就好了 ，OK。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既然有这个 equation 了，我们就把 boundary condition 写出来。boundary condition 有什么呢？ V 等于零，什么时候 V 等于零？什么时候 V 等于零？要 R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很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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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这个没关系的时候，当然不受它的影响，对不对？第二个 ，V 可能是正 V 或者是负 V， 决定于什么呀？第一个一定是在表面 ，R 等于 A。第二个 ，theta 角呢，本来就是可以从上到下嘛，零到拍，这个都没有问题。最重要的是什么？ Φ 角， Φ 角要在哪边？哪边是正的？180度到220度，对不对？这当中才是。另外这个呢，前面完全不变。Φ 呢，要零到拍，这是唯一不一样的地方。另外呢，在里面球心的这个地方的电位一定要等于有限值，有这三个 boundary condition， 这个是我们的经验。假设你不知道还要取什么，你就先取一些算算看，不够了再找 OK。 好，所以我们有了这些之后，这是第一个式子，这是 boundary condition 1， boundary condition 2， boundary condition 3，
boundary condition 4 OK 好有了这个之后呢我们就开始来解我们就 let V R theta phi 可以等于大 R R 大 theta theta 大 phi phi 你看看我们是不是就在做这件事情我们把这个定义为第二个式子把第二个式子带到第一个式子除以第二个式子经过一段整理之后呢那三个式子就跑出来了抄一下吧好再来怎么样哟差一点好再来一个 sin theta 对不对再加上等于零，还有呢？这三个式子就可以把它分解出来。其中这个式子，你要是不知道，我们不是说你要让它等于等号的时候不知道就给它给等于阿尔法嘛？但是我们却知道这里面有个条件，我们一直还没有列出来。phi 呢，转了360度之后还要回来。这个条件一定会让他要求他的数值一定是负 n 平方的形式否则你得不到那个解这是我们的经验所以其他配一配就配成这样子了那么这样一来我们的答案知不知道他答案长什么样子了我们的 R 先把它写一下 A 的 Rn 次方对不对这第一个第二个呢 Theta 呢 PNM Cosine Theta 它可以写成这样 Phi 呢可以等于怎么样 C Exponential 负 IM Phi 再加上 D Exponential IM Phi这是当 m 不等于零的时候 m 要是等于零的时候 c plunk 再加上 d plunk 的 phi 对不对一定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们三个解分别的解通通都求出来了二这个叫三这叫四这叫五那我们就可以开始来看看啊我们的条件怎么用上来 OK来告诉我们他的状况到底是怎么样好我们一个个来看看我们从第五个式子看看第五个式子比较麻烦 OK 第五个式子比较麻烦那我们来看看第五个式子里面呢我们从这个 boundary condition 这个叫 boundary condition 5 boundary condition 5它告诉我们一件事情这个 phi 啊转一圈一定要回来那这边有两种状况嘛我们可以稍微做个判断一下好不好那么这个时候呢他可以告诉我以第一个式子来讲看看是 exponential im phi 再加上 d exponential 负 im phi 要等于 phi 再加上二派的时候哦、到底哪个正哪个负啊随便啦、啊、所以呢可以继续整理前面你可以写出原来的乘上二派 i
对不对？还有 M 吗？二拍。假设这两边要相等，他告诉我们一件事情，二拍 M 呢一定要等于正负，一定要等于什么？一。我看看，no， 不能这样写，因为这边有一个正一个负，所以我只能够把它保留，把它写在后面好。所以这边有个 exponential 负 i m 二派负二派 m， 后面这个呢，乘上 exponential i 二派 m， 所以这两个是多出来的。所以呢，这两个呢，不管是正是负，通通都要等于一，这样才有办法。那我们从 Euler equation， Euler formula， 它告诉我们 exponential i theta 可以写成 cosine theta， 再加上 i sin theta。所以你要是这边 exponential i 二派 m 正负，是不是相当于 cosine 正负二派 m， 再加上 i sin 正负二派 m？ 我们要求这个，根据这边一定要等于一。一是实数啊，没有负数，所以后面这个一定要等于零，前面这个要等于一。那 sin 跟 cosine 很简单嘛 ，sin 等于零的地方 ，cosine 就刚好等于一啊，多么棒的一件事情，对不对？所以我们就知道二派 m。正负二派 m 一定要等于什么东西？等于什么东西？整数嘛。要等于整数乘上二派，所以 m 就是整数啊。正负一、正负二、正负三，这样一直下去，对不对？所以第一个我们这边就可以告诉我这个解是对的， M 呢要等于正负一、正负二、正负三、正负四，这样一直下去。但是同时下面这个的 case， 下面这个 case 呢，它告诉我们一件事情， C plunk 再加上 D plunk phi 要等于 C plunk 再加上 D plunk 乘上 phi 加二派，那是不是可以写 C plunk 再加上 D plunk phi 再加上二派 D plunk， 是不是这两个一定要相等，要相等的结果 D plunk 就一定要等于零，没有什么办法。 D plunk 要是等于零的话，这边是不是就等于 C plunk， 是不是就等于 C plunk？ 这个是什么时候？当 M 等于零的时候。所以上面这个是 M 不等于零，下面这个是 M 等于零，但是呢，假设 phi 只跟 C 有关系，我们不能接受啊。为什么？根据我们图形刚刚的设定， phi 怎么会是常数呢？ phi 在这一边是常数，因为都等于负 v， 但一到了另外一边，它立刻就变成正 v 了，两个不一样了，它怎么会变成一个常数呢？对不对？所以这个是不合的，所以我们的解只能用上面了，正负一、正负二、正负三。OK， 好，那我们既然知道 M 是有这个限制了，那我们现在呢，就将这几个值，也就我们只取这个、这个、这个，对不对？那我们很快的呢，我们这整个的解呢，马上就告诉我们，我们 R 呢，既然你这边有这么多 N， 那 R 是不是有 N 个？A 也有 N，B 也有 N， 这边有这么多，是不是跟 N 跟 M 都有关系？这个跟 M 没有关系，所以呢，假设你把这几个乘起来 ，Rn theta nm phi m 乘起来的结果，你得到的是什么东西？是等于 v 的 nm， 有这么多种 v。但问题是你要的是完整的 V 啊，你是不是把各种各样的
通通做个什么排列组合，对不对？通通做个排列组合，我给它一个什么系数，我这边是用什么 H， 我说每一个前面的系数都不一样，叫做 HNM 好了。我可不可以这样写 ？Of course， 好，把它带进来，整理一下。R 是什么 ？A 的 R n 次方 ，B 的 R 的 n 加一次方。Theta 是什么 ？P n m cosine theta。Phi 呢？有两个 ，C。exponential 负 i m phi， 再加上 d exponential i m phi， 到这边都没有问题啊。现在问题是，这边还有好几个系数啊，对不对？有系数的是什么？我们以前未知数的系数都用蓝色，我再把蓝色拿来画上去。这个是未知数，这个也是未知数。这也是未知数，这也是未知数，这也是未知数，对不对？好，那我们现在呢，想个办法把它凑一下。我们把这个也把它乘进来好了。所以是不是我可以把，我看一下，这个，还有这个，乘起来。我把它叫做一个大 Y， 只不过呢，这两个在这边有重复啊，对不对？本来 M 呢，我只能有它有正负号啊，有正负号我干嘛写两个？有正负号其实就只有一个了，划掉就好了嘛，是不是？啊，你要写也可以啦。总之，我们这个东西是不是我可以把它定义成 Y？NM， 只要系数把它调变一下就好了，对不对？但是问题是前面这个乘起来都是系数啊，这个是系数，这个也是系数，未知的系数乘上一个已知形态的系数，那还是未知啊。我管它三七二十一，通通把它凑在一起，我把那些系数啊，通通叫做这系数乘进去又是系数，所以我就只有保留这两个就好。乘进去的叫做 plan， 后面呢这样就好了，多简单，对不对？所以现在只剩下两个系数需要解决，所以这边我就可以把它整个整理下来。这编号要怎么编？一二三四五六七，七不就是我们解的形式的吗？然后就里外把它带进去，算一算，答案就算出来了，快速吧。所以你只要把我们刚刚列出来这些东西怎么解，你只要能够记得它是怎么解，就解决了。你要的是怎么样去分解它。怎么样利用你所知道的这些分解这些东西的解的形式是什么样，有什么特性，抓住了就 OK 了。好，那我们现在呢开始来看看里面跟外面有什么差别。在外面呢 V 要等于零，什么时候等于零？ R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这个是哪一个 boundary condition？ 这是哪一个？第一个。所以我们回过头来看，当 R 变得很大很大的时候，R 变成很大很大很大，或者是这个变成很大很大很大，这个变成很大很大很大的时候，事实上这项已经差不多是零了，对不对？因为这个东西一定要收敛嘛，一定要收敛，它这个数值绝对不能无穷大，它一定要渐渐的缩小，要有限值，所以这个数值就不见了，就剩下它。那这个时候我们是不是
AN Plan。好，会不会求 AN？ 它一定要等于什么？零。会不会求 AN Plan？ 简单呢、啊，我再把刚刚那个式子再写一次给大家知道。啊 ，N 好了。那这样是不是变得很简单？我把这个式子，第八个式子，一样化葫芦，第八个式子。两边这边既然是 YNN YNM， 我就乘上个 YN plan M plan， 然后呢对它积分。啊 cos 是负一到正一，对不对？等号等于零的这个积分永远等于零。等号右边是不是等于这个 summation n n m a n plan r 的 n 次方 n m y？ 是不是这样子？这个等于什么？你有这么多项没有用，只有当 n 等于 n plan m 等于 m plan 那一项才存在。是不是这样子？其实看都不用看，因为这边等于零嘛，所以 an plan 一定等于零，会不会？哇，那这样子就不见了。所以是不是我弄错了？哪边弄错？我不知道哎。因为假如 AN plan 也等于零，那就没啦。问题出在哪边？问题出在哪边？ R 趋近无穷大， V 等于零。我们这边 R 呢还是放有限值啊，只是很大而已啊，它会等于零吗？不会。所以这个条件不是用在这个地方，这个条件只是告诉我说 V 我可以这样子写而已，所以后面的这些都白算，根本就不应当这样做。它只告诉我可以这样写而已，然后我们再根据下面的条件， V 要等于 A， 什么时候 V 要等于 A？ R等于 A 的时候 ，V 要等于啊、哦、不，它有两个嘛，对不对？有两个，有 boundary condition 二跟三 ，V 要等于正 V 或负 V。第一个 R 要等于 A，theta 都可以从零到派。这没有问题，重点是 phi， 一个是从派到二派，一个是从零到派。我们要的是这个，所以就代表这整个的东西它会等于 summation nm a n plan 未知数 r n r 是等于什么？A， 然后后面是 Y N M 的 cosine theta phi， 这样才对。这个是第刚刚这个是第八嘛，对不对？这是第九，我们第九个式子就按照刚刚的做法，把第九个式子后面乘上 Y L M
那 y n plong n plong 第一 cosine theta d phi theta 从零到派 phi 从零到二派，我们就来做这件事情。这样子一做了之后呢，左边会等于什么？它有两个数值啊。第一个数值，比如说负 v 的这个是从零到派，对不对？所以相当于这边久了，这边有两个数值哦，然后这条件就要适度的改变。所以第一个负 v 的地方，你前面的积分要从零积到派，这边也是零到派啊。抱歉抱歉 ，cosine 是负一到正一。负 v 再加上派到二派，这个时候是正 v， 这个数值可不可以解？可以，一查表你的答案就会跑出来。然后右边会等于什么？an plong， 这个就是我们的未知数嘛，对不对 ？a 的 n 次方，后面是什么 ？y n m， y n plong， m plong， d cosine theta d phi， 这个等于什么？所以这个地方只有 n 等于 m 的时候才会存在，那 n 等于 n plong 的时候会存在，所以这个时候你会得到个 a n plong 乘上 a 的 n 次方，所以 n plong 这个数值 a n 是不是等于这一大串除以 a n， 是不是系数求出来了？那里面的解就解完了，那外面的解就解完，里面呢一样画葫芦，你就可以把它解完。